所以刚刚提到的，如果它是狭窄而阻塞的话呢，那我们其实现在世界上标准的治疗呢，就是要靠正压的呼吸器。那我们提供一个压力，把这个阻塞的地方把它撑开来。那其实不用氧气，只要空气进得来，我们就可以维持正常的呼吸，呼吸就不会暂停。哦，那当然正压的这个给予呢，包括一台这个正压呼吸器，那有一个管路，那借由面罩把压力传送到我们的呼吸道，维持畅通。哦，这是它的原理。